我哪里都比你美。你看，我这修长的腿，还有我这婀娜的身材，看。哎，要不我们出宫吧？不行，我母妃不让我擅自出宫。怕什么呀？有我在，你母妃她不会知道的。怎么样？好看吗？没我美。你哪里美了？哼，我哪里都比你美。你看，我这修长的腿，还有我这婀娜的身材，看。哪里都比你美。我呸！你看你这个大脸，这么粗的脖子，还长这么高，哪里像个女人啊？哼，我不像女的，我看你才不像女人吧？你看看你，要屁没屁股，要胸没胸，看看我的胸，挺拔。你有胸吗？哼，你，哎呀，你碰我胸干嘛？都瘪了，烦。我不饿，拿着。哎，你干嘛呀？塞进去。塞进去干嘛呀？塞进去就不瘪了。哎呀，我胸这么大，才不需要塞。哼，你的胸这么小，你才需要塞吧？不用，来，我来给你塞。不用，不要害羞嘛。不用，来呀，来，不用。嗯，哎呀，来来来来，不用。哼，站住！哟，哪个宫的呀？长得可真好看。大哥，我跟你说，我们……哎，以前怎么没见过你？让下！叫什么名字呀？大哥，我跟你说，我们是……好美的脸蛋儿啊！大哥，我跟你说，我们是出宫给贵妇娘娘办事的。我……啊！打他！来，给大爷乐一个啊！笑一个！哟！哟哟哟哟哟！哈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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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哈